锵锵三人行，哎，和平导演来了啊！我给你看看，导演来了，我就找美女，美女啊，你们潜规则也方便。哎，要感谢李艾啊，这个奉献了自己的腿，这个没看见。现在这女孩啊，再拉开了，待会儿就看见。我其实是想秀我的鞋来着。哎呦，反正这女的，我现在发现有点什么优点哈，她全部留着。那这现在就是这样啊，她父母生的我好啊，那我当然得展现展现。等我有一天，对吧？我发福了，我生的胖。不生鞋呀、啊，生的你是一个干干净净的，不是，你没有包装的一个你。他说的很对，说的很对，生的你好不还不管用啊，还得教的你好不好。对不对？是，对。最近呢、啊，要不说就说有这么一个话题，何导演很感兴趣。我们昨天从这个波士顿，美国波士顿来一个朋友，这个话题从美国传到中国。我问他这事儿，我说我们要做节目，他说嗨，现在我们美国人人都在聊这个事儿，因为什么呢？是一个《时代周刊》的那个时的那个封面，这虎妈 ，Tiger Moms， 虎不是虎一虎他妈，这个女的自称虎妈。他是个什么来路呢？叫蔡美儿，是个华裔，其实是菲律宾的华裔，耶鲁大学的这么一个教授。你看，这是他和他两个大女儿、二女儿，还挺漂亮。哎，俩女儿，大女儿练钢琴，小女儿练小提琴。然后呢，他主要是为什么一下子激起美国人的这个大讨论呢？很有意思。现在很多美国人骂他，说你这个美国人的观念就认为他是虐儿了。你看他，但是他的接受采访怎么说啊？他说，我在教养子女上，我觉得还是要沿袭中国传统的这个言教。他就是说，他最有名的例子，他七岁的小女儿这个露露啊，从吃完晚饭到睡觉，不停地弹同一首钢琴曲啊，厕所都不让上，而且就是给他女儿啊限定多少个不准呢？比如说功课不准不拿 A， 所有的科目必须拿 A， 不准随便参加任何课外活动。不准抱怨没有课外活动等等。而且呢，他这个美国的记者到他家去采访，说感觉他俩女儿挺高兴，说我们感谢我们妈，对吧？然后呢，他就跟这个美国的记者说我告诉你，在我们美国很多我们华裔的父母嘴上不说，心里都对你们西方人教育孩子这一套啊觉得非常震惊恐怖。他说什么呢？其中包括允许子女每天在电脑和这个 Facebook 上游荡数个小时，说他们对自己的将来，一个竞争无处不在的未来世界，竟然不做准备。你看，他就认为美国人你没有传统了，还是我教成功我这孩子。可是也有些美国人就骂他，说你怎么定义你的女儿就算成功呢？我先别说这个怎么定义成功不成功，我相信 Facebook 的这个 boss， 就他这个 CEO， 肯定大家都会觉得他成功吧。但他当初能做出 Facebook 来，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道理，就是他当初泡妞没泡成。啊，对，然后而且想帮助大家泡妞，对对，其实他当时就是泄愤来着，就泡妞没泡成，然后做了一个这样子的交友网站，然后就一下子，你看现在多厉害。哎，他说的这个就有点说呀，所以其实是一个人成功想象力的问题，有的时候是歪打正着，就不是你可预期的。就比如说我现在在微博上看到一个六六，就是一个著名作家，他就说他的育儿经，他说他不希望把自己的孩子培养成盆栽，盆栽就是他像一棵树，如果像每个小孩都是一棵树的话，哈，长着长着你长成这样不行，你给这么长，他不会，盆栽不是有个什么九曲十八弯，我不是很懂啊，大概意思就是说你扭成什么样，它就是漂亮的盆栽，然后它就能够卖得很贵，然后它就能够被展览，大家都能称赞，它其实也是所谓我们现在的所谓的一个成功嘛，就是这个小孩是设计出来的，对，还是野生野长的，对对对，其实是这么一个区别，就美国的问题啊，跟就西方教育和东方教育的问题是不太一样，你比如说我们东方讲说。要望子成龙，几乎每一个家庭啊，东方家庭都会知道这句话，也都会这么讲。那龙是什么概念呢？就望子成龙，就是皇帝嘛，培养皇帝。对，就是都希望能够，哎，我家的孩子出来能够成为皇帝，成龙。那怎么能培养一个皇帝呢？对啊，这个呢，就是说我的理解是什么呢？就要培养顶尖的特殊人才，是需要强制性的。如果说一般的家庭认为我这个孩子能够这个身体好健康啊，有一个稳定的工作，也不需要出大名，也不需要有特别大的贡献对社会，那没必要那么严教。
没必要。嗯，因为美国形成这个教育系统啊，实际上它是中产阶级的价值观造成的对孩子培养的这一个套路。这为什么是中产阶级价值观造成？价值观它什么呢？因为它普遍的生活水平都很平均，很平等。中国的问题在哪儿呢？就是有钱人呢是很薄的上面那一层。嗯，哎，就是包括权贵这一层很薄，大部分的人呢是底层的。所以呢，他要越过中间很多很多层，培养一个孩子要越过中间很多很多层，要直达那个金字塔的那尖上。他不用强制的办法，他训练不出来这个人。这就是咱中国古代就是讲这个棍棒底下什么出什么。对，我举个例子，就是言教、嗯。我们长跑的那叫那个叫王军祥，马家军，马家军，那是农村的女孩子，对对吧？不用那种强制的办法，让你在三五年内走上世界冠军的这个领奖台，不可能。没错，这妈呀，这个美儿啊，这虎妈就是个魔鬼教练。对，就是，其实就是你要把你的孩子，你要不要把让你的孩子成为尖子？嗯，成为尖子，那当然就是像女排一样嘛，就是这种教练嘛。是。但老实说我因为我不是特别同意呢，是原因是我们中国人都爱说居安思危，居安思危。我觉得这妈妈就包括她说的那些话，就是其实她觉得这个人生是挺困难的一件事情，她怕她的孩子以后在竞争当中被打败了，不能过上好的日子。那你过上好的日子为的是什么呢？为的是快乐。但她有没有教她的孩子怎么样能够让自己快乐呢？快乐的能力在哪里？哎，我跟你讲，其实你这个就是，其实我觉得呢，她的那个用意啊，并不，我觉得并不是想把这本书的所有的方式，她教育孩子的方式推广出去。我不这么理解他的这个用意。我觉得他的用意就是说，我这两个孩是他首先是因为这两个孩子很成功，在美国，在这个年龄段里非常成功，一个学钢琴的拿了很多奖，然后一个拉这个小提琴的，在一个很好的一个乐队里面也做演奏手，将来肯定也会读那个什么茱莉亚音乐学院攻读演奏家证书啊，是吗？然后成为演奏家。那像这样他很成功了，那他就会告诉别人我怎么培养的他们两个人，对吧？那既然他用这个方法可以把这个两个孩子给训练出来了，训练成这个很有成就的两个孩子，在成就面前孩子是有快乐的啊。这倒是，不是说在成就面前没有快乐。郎朗小时候，你说郎朗感谢他爸爸吗？对啊，那现在肯定他我看过他很多专访，他非常喜欢他爸爸呀，而且现在两个人也经常在一起。他就是那么训练的，就小孩过年了在外面放鞭炮了，点灯笼了，一般大年三十晚上拿个蜡烛去点那个灯笼，在院里玩了，他还在练琴蹦蹦出去。那你如果不用那个方法，这是刚才李爱讲的这个，我觉得也是哈。我想起这种事儿啊，我老是觉得中国人和美国人呢，这里边有一个就是说，你对人生啊是个怎么估价，对这个世界，你认为人活的是不是艰难的？这个。你看中国人和就很不一样。那天我研究这个嫉妒啊，就说有一个培根讲过啊，说这个嫉妒啊是不知道休息的。所以如果你嫉妒，你别自卑，这个东西是人呢与生俱来到 DNA 里的一种东西。那么这种东西啊，我那天啊我突发奇想，我觉得人的嫉妒这种东西是不是来源于啊精子的回忆。精子惨痛的回忆。你明白吗？够快。他几亿个精子啊飞了命的跑。你要一慢一步就彻底玩烂了，那么一代一代会不会遗留在 DNA 里这个东西。哎，我为什么拿这个来举例子哈，你好比中国就经常为什么说千军万马过独木桥，对吧？中国甚至还说恨爹不成钢呢，你甚至你没个好爹，哎呦，你连机会都没有，什么创业，对吧？你就完全没机会。他们说你按什么标准，你看美国人，我老觉得啊，跟乐园似的。为什么最近这个也有一部分美国人反思？我发现呢，是因为美国人现在也有点不自信，因为他这个金融危机啊，或者经济弄得不好啊，他们也开始有点，就说我们过去这一套，永远是鼓励孩子，是吧？哎呀，这个赞扬、赞美，你太聪明了，你真漂亮。我现在有时候觉得跟外国人呢，他们夸你就跟放屁似的，你知道吗？就随口就夸啊。
嗯，哎，李艾，你说，我是觉得啊，这么聊下来以后，因为我以后也要当妈的，其实我一直都在了解，对，我一直在了解育儿，然后还没找到那个当爸的人呢，是吗？但是我已经关键是要衡量那个精子跑得快不快，精子但是我老实说哈，我做这期节目做到现在，我在想，其实两样都得有。训练也得有，这个叫什么创造性思维，当然也得有，但是重要是这个孩子喜欢，他就会有创造性的思维。比如说我们说比尔凯茨，比如说我们说贝多芬，如果他不喜欢作曲，他不喜欢他所做的事情的话，他就不可能做得好。中国的父母呢，基本上是不给孩子的选择余地的。像我以前我父亲教我，就不给我选择的余地。他教我停自行车，我必须左脚停，我右脚停，他就说你这没停好。那实际上你就无非就是要把自行车停下来，你管我左脚停还是右脚停啊，不行。但是呢，反正我接触到的我一些就是国外的朋友，他们会给很小的孩子啊，十一二岁的孩子，他就开始给选择的权利了。比如说我有一个我干妈是个香港人，是个律师，她的女儿，怪不得你教育这么成功呢，俩妈呢就一块教育是吧？她的女儿比我小大概十岁，但我们比较小的认识了，我二十岁的时候她十岁，那个时候她就面临，因为她的女儿是混血儿，就在面临选择第二语言的问题。她是用英语教学的，她的第二语言是选择法语还是中文。按理说我们中国的家长说，你才十岁我帮你选了，这是比较正常的中国的父母的教育方式，因为你还小我帮你决定。他的母亲就希望，就我干妈就觉得他应该选中文，因为看着中国的这个发展会更好，而且你本身有中国的血统，对，你又生活在香港，你以后看不懂这些路牌啊什么的，你难道全看英文吗？厕所都没法去。厕所还好啦，对，还可以看看图画嘛。但是呢，他这个闺女呢就觉得法文好学，因为他跟英文相通，他觉得他学得更轻松更愉快。那他的妈妈是这么跟他说，我那天晚上我特别有印象，他们坐着聊天，他妈说学中文的好处在哪里，虽然他难，但他怎么样说了很多，最后说我选择权还是给你，因为以后的路是由你走，你觉得你要选法文我也不会有意见，但是我之前已经把所有的建议都告诉你听了，如果以后遇到问题你要自己承担这个选择的结果。对，你这个是现在比较主流的一种态度。但是呢，还这个你像这个美儿啊，她还有一种假定，就是说孩子知道什么好歹，就好比说我都跟你说了，你十岁的时候，你能知道，说我大人我才知道，这对你是好的。你看这个中国人呢、对蔡美儿一点都不陌生，但是你看美国人就会觉得好家伙侵犯人权，或者说哎，但是这该怎么说，你说让这个孩子完全自由选择，但是说实话他有这个选做出判断的这个经验，但是小孩啊是从娱乐来判断自己要学什么啊，就什么东西能够让他有兴趣。我们说小孩的兴趣是什么呢，小孩的兴趣就是这个东西好玩嘛，快感。其实呢就在这里面就有很多的方法，就是你怎么把一个教育变成一个游戏的过程，这是家长应该做的。我们比如说像我大学毕业的时候，我曾经很迷茫，因为我从小其实所谓的理想，我就确实是觉得也挺悲哀，我所谓理想就是能够以比较好的成绩考上下一级别，比如说中学升大学，或者是初一升初二，无非如此。等我大学毕业的时候，面临这么多选择，我要做什么，我要干嘛，我一下就懵了，因为你太多条路在面前，原来就一条路，考级就是升级，然后最多在大学时候考多两个证书，什么计算机证书、英语证书。等你真的大学毕业的时候，你发现这么多选择，选择是一门很重要的功课。对，但是我没有在上学的时候，选择太多也是个灾难。对，我没有在上学的时候学过，我的父母也没有教过我该如何做选择，怎么为自己的后来承担一点的责任。那我就开始自己一步一步摸索。好在就是说，我觉得我妈妈对我的教育是比较放养型的，我觉得还是比较好的。我父亲比较严格，我妈比较放养，他们两个的这个教育出来的结果，就让我这两面我都占一点，但都不全面。这个啊，为什么？所以我说这个问题啊，它就深了。它呀，跟什么呢？甚至跟人生观、跟命运啊都有关系。对，你就说啊，世界上有没有一种咱都这么大岁数的人，有没有一种保证成功的选择模式？没有，没有吧？甚至有可能你这个打进了算盘，最后万一不是呢，你可能倒霉。所以对吧，我是觉得最重要的一种能力，孩子最重要的一种能力是学会如何快乐的能力。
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。东方的教育啊，跟西方不太一样，在哪儿了？就是东方成功的概念对东方人，尤其对中国式家庭非常重要。没错，就说你比如什么啊，祖坟烧了高香了，什么冒了青烟了，这等等这一系列的这种社会当中的这种观念哈、啊、价值观，影响家长和家庭培养孩子的方向，就是他一定希望这个孩子能够成功。啊，成功是非常重要的，快乐是放在第二位的，这就跟西方可能有。所以就你刚才说的成龙，就是说要当人尖子，我就发现一个现象啊，他们最近就讲这个奥数啊，有人说这个奥数祸国殃民，有人说呢这个都奥数是替罪羊啊，把学生负担都转移到奥数。可是我就觉得啊，这个心理学，因为专家讲了。说真正适合学奥数的这个孩子啊，人群中只有10%到15%的，有一些禀赋的特殊禀赋的孩子适合学这个，大部分孩子不适合学。可是哪个父母亲觉得自己的孩子是不是那10%呢？对，就是人的一个，你看啊，就是一个成功标准的问题。比如说我为什么说现在美国人都有点不自信呢？所以蔡美儿才引起讨论嘛。美国人就发现呢，有一个玩意儿叫披萨，你听说过吗 ？PISA， 吃的吧？披萨不是，是一种大概是学生的一种能力的综合测评的一种东西，一个公式。那么他们一测评发现，来自上海的中学生，这个跟美国同等年龄的中学生，美国人彻底完败，根本练不过中国的孩子。那么就是说，美国人就会觉得，就是说我们将来还有没有竞争力？我们啊，就是说现在这个，而且你知道吧，它还伴随着中国现在经济的发达。过去啊，你经济不成的时候，你很差的时候，他可以说你们那套教育方法有问题。但是你知道吧，往往有时候如果你这个经济发达了，对他构成威胁，他也不得不去对他自己有所反思。他这个其实啊，最近这个《时代周刊》也好，美国社会炒的比较热，其实这件事好像都聊到欧洲、德国呀、什么法国也在聊，用什么样的方式，其实跟中国这几年的发展速度啊，很快有很大关系。因为这次奥巴马在他的这个演讲里面哈、啊，他也讲了啊，中国的铁路是全世界最快的。是吧，中国有全世界最好的机场啊，等等等等吧。没错，就中国这么多年包括经济的发展很快，创造力呢，美国是相信一个国家要想发展的好，成为大国是要有创造力的国家才行。他们会觉着，哎，30年的改革开放，中国是一个很有创造力的国家，那就这跟培养人有关系。那美国现在创造力在衰退啊，跟经济一样都在衰退了，是不是我们在教育我们的孩子上出了问题，整个社会的培养出问题了，他们在怀疑自己，所以这个讨论就变得很热闹。可是我也觉得啊，是你某个测评可以这么说，但是呢，这么多年来科学发明，世界上瞩目的科学发明，中国有几个，对吧？中国抄袭的不少，然后呢，就是诺贝尔奖这种重大科学发明的，中国有几个？要不说钱学森为什么跟总理还感叹说我们的学校培养不出人才呢？是，所以整个这个悲哀啊，不是说现在，就是从这个四大发明以后，中国的咱们就没什么发明了。对全世界的在科学领域的重大贡献，像就是相当于像计算机啊、互联网啊等等这些重大贡献，几乎中国人没有。其实我觉得就是这是一个美国人现在感觉到一些危机，然后所以在看我们的教育方式。但我觉得我们也应该真的从他们那边也学点什么。我觉得说实话，我是觉得中国的基础教育是做得很好的。你成为一个就是现代社会的人，你总得比如说数学啊、物理啊、什么语文啊、什么各方面的东西，你差不多你得真的不错。然后我觉得老外的这个，你不要说什么香港。我记得我读中学的时候，我有一个同学转学去了香港，因为他父母工作调到香港，他去了香港。他在我们班的成绩，数学特别是倒数第几名，到那儿第一名。到香港他的班里头，数学考完他第一名。就我觉得这个基础我们其实打得挺扎实的，因为你的所有创造能力什么东西，你都是要依附在这个基础上，你不能空谈创造，你没有一定的基础的这个知识，你怎么创造？我们基础是扎实的，但为什么到后来就没有了那些东西了呢？那些想象力呢？这个矛盾也不能光怪父母啊，也不光怪父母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你看美国人现在聊的段子啊，就说这个父母亲和这个孩子在厨房吃早餐，
餐桌上孩子面前一份早餐，孩子不吃没动过，父亲威胁说，如果你不把它吃了，我就把你交给蔡美儿。其实美国人有时候这种，你知道过去很多这个华裔的父母在美国啊，邻居，这你听说过，邻居报警的，美国人就这样，看见他打孩子，其实他就是推上两下。有一部电影叫《刮痧》，不就是？对对对对，对对对，爷爷从大陆去，然后给孙子刮痧，最后说你虐童。这还真说不清，因为你身上淤一块青一块的，对全是血点。咱们认为，你发现没有？中国人认为孩子是父母的延伸。嗯，美国人呢，甚至都有点认为啊，孩子是公有的。你生下来就孩子是属于这个社会的，所以你看你父母亲你怎么对待孩子，他是很敏感的。中国的孩子都是私有财产，对不对？而且寄托着对对很多咱们在生活中的这种失败，这种挫折，希望在儿子身上给补齐。其实啊，也因为蔡门这个有点极端哈，就是其实我也知道有很多朋友，我们大陆的啊，中国朋友去了美国发展，在那儿用美国的方式教育孩子，现在都非常好，孩子。很成功，哎，他不是用这种方式，完全用西方的方式去教育他们。他们说美国那个非常上课就是玩儿，所以呢，就是说他无非是写了一本书，告诉他是怎么把这两个女儿培养出来的。其实那些成功的家长并没有写书而已，可能刚好对，实际上用西方的教育方式，我觉得成功的人还是占很大一部分。对，而且我还是觉得这个，我也是喜欢西方。你想想我小的时候啊，就是如果挑食的话，我印象特别深，我妈煲了一碗鸭汤，然后那鸭汤可能有点油，然后我就觉得，我只是抱怨，还没说不喝，我说这汤怎么这么油？我爸把一桌子菜给掀了。不让我挑食，我从小就不挑食。现在我想想，这是心理阴影啊，这会造成。但是我现在想想，我感谢我父亲。其实我现在去任何地方，我吃饮食啊、睡觉什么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我适应力的很快，因为我从小就不会有这方面的毛病，我不教。你很适合蔡门的教育方式。但是现在想想，挺恐怖的。挺恐怖。特别恐怖，但是不感谢他，但不代表这个他这样做，我觉得是很最好的教育方式。孝子吗？对，这不是，我觉得还有更好的教育方式，你不一定要用这种。这个还是具体问题，具体家庭也不一样。每一个孩子，所以我觉得有些时候人呢，真是也有个命的问题。对，你生来你就有你的一个命，对，你就碰见你的父母。接着下来为您播出《珍宝总动员》，对不对？我也不希望蔡美儿。Thank you.